三个小时的酱牛肉熟了，老它。这可煮好了，出锅。好了，再切。看这酱牛肉，肉膜相连。看这酱牛肉里边，你看筋膜透明的。 老公，你切的真好。那不挺好吗？<laughs> <laughs> 开始装盆。儿。老爷子，开饭了，快来。知道了。快吃吧，快吃吧。<laughs> 我们的酱牛肉再撒上这个蘸料儿。嗯，这。 嗯，这味道可真美滋了，快吃！嗯、媳妇，快尝尝。嗯。嗯，好吃呢。那不挺好。呵呵来，媳妇，我抱孩子，你慢慢吃。来吧，我的宝。 够好吃，媳妇儿，你再蘸点这个蘸料。我哺乳期不能吃辣椒，老公。啊，姐夫，你怎么一点常识都没有？我媳妇儿本科毕业，我小姨子也是本科毕业，懂得多。小姨子学习忙，脑袋累，多吃点酱牛肉啊。